家的全新专辑回归啦，恭喜恭喜！大家一定要记住这张专辑的名字叫 Together， 大家一定要多多支持哦。大家知道这个主打歌叫什么名字吗？对，就叫 Cinderella。大家一定要多多支持我们帅气的 Cindy 哥哥哦，耶！